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天，一个在墨尔本的上班族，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一起开箱昨天我才收到的 Bellroy 的这个拉链式钱包。Bellroy 我在我之前的一期节目里也提到，我很喜欢的就是它的这种极简以及实用的这种风格。大家其实从它的这个外包装也能看到，非常简单，非常朴实无华。然后这里可以看到它的一个 logo。那我们现在就打开来看看吧。打开之后能看到里面也很简单，只有一个钱包，然后一层薄薄的这个保护的纸。然后就里面没有别的东西了，那我们就直接来看这个钱包吧。这是我买的第一个拉链式钱包，其实它的材质是皮革材质，然后这个皮革摸上去的手感很舒服。那我们就试试它的拉链怎么样。拉链的手感跟我想象中的有点不太一样，你拉的时候会感觉到有明显的一个阻力。那我们现在看看钱包的内部，内部一打开的话，可以看到里面是跟外面一样的这个深红色啊。顺便说一下，我买的深红色，然后其实它在官网上的话有提供5种还是6种的原色可供大家选择，然后还可以看到就是它这边里面打开是一个不一样的比较淡的咖啡色，我其实还是挺喜欢这种颜色的组合的，包括里面的这种白色的织物。另外我有发现它很用心的一点就是它的这些针脚都做的质量特别的好，而且在不同的地方，里面的红色它用了红色的针脚，然后这边的淡咖啡色它就用了一种比较类似颜色的线来做这个针脚，然后可以看到这里有张卡片，我猜应该是保修卡之类的东西，但我们还是拿出来看一下。对，基本上就是一个它的特色的说明，然后一些使用的介绍和以及最后这一面的一个3年质保的一个说明。那我先接着聊聊这个钱包的特色吧。它有一个比较有特色的功能，就叫做 RFID 隐私保护，它就是一种能够保护你的信用卡放在钱包里面的时候不会被盗刷的这么一个功能。它的原理就是它的钱包的这个材质可以阻断那种刷信用卡时候用的 POS 机的那种机器的频率。我觉得这个功能还是挺贴心的，因为现在盗刷信用卡的新闻大家也听得很多，而且如果出去旅游啊，说不定就会遇到这种事情。接下来我们聊一聊它的尺寸吧。它的尺寸在官网上是122毫米乘以100毫米，拿在手里的话也不会觉得特别的累赘，就是一个很轻巧的钱包。尺寸是比12 mini 要短上一点，但是是会宽一些。然后我也把我旧的钱包拿过来做了一个对比，大家可以看一下它们打开之后样子的对比，以及合上以后的样子。我刚刚也去准备了一些纸币、硬币，还有一些卡和一些名片，试一下这个钱包是不是能够顺利的装下这些东西。这里是有3个放卡的地方，官方的说法是这个钱包可以装3到8张卡片，因为它这边其实有一个比较大的放卡的地方，你是可以放到3到4张卡的。在里面的地方，它这里其实还偷偷的藏了一个，可以另外再放一些卡片或者是名片之类的。我个人想法是在墨尔本的时候，你经常去一些理发店啊或者奶茶店，他们会给你一张卡片，当你集齐10杯或者说理了10次发之后，他们会免费给你赠送1次饮料或者赠送1次理发。我觉得现在其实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可以把它们放在这里面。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边的这个放硬币的地方，它这边的说明是有一个磁吸的口，所以如果把硬币放进去之后，你就不用担心它跑的到处都是，或者说你把钱包一拉开的时候，然后整个硬币撒的到处都是。而且它这个磁吸的感觉不是很强，所以我觉得应该塞硬币也是比较方便，我觉得你可以直接这么塞进去，对，一塞，然后它这边的吸力就可以帮助它自己正好合上，你不用特地去摁一下或者怎么。然后最后看一下这边装纸币的地方，这个空间我觉得很大。好了，这是我装完了东西之后钱包的样子，里面装了3张卡、2张纸币，然后还有3、4个硬币。总的来说就是装完之后，当然重量重了点，但是在体积上并没有任何的变化。突然想起来，我刚刚忘记说了一点，就是它这个钱包让我比较迷惑的一个设计，就是它在这里面还有一个可以拿来放戳 SIM 卡槽的那个卡针，这就让我有点迷惑了。因为这个钱包设计是日常使用，并不是说你拿出去带着旅游或者出去玩的时候用的一个旅游钱包，所以这个设计我觉得似乎有点多余了。不过你把它盖起来的时候，并不会看到它，是完全隐藏在后面的。好，那钱包看完了，我也想说一下我对这个钱包几个我比较喜欢或者说不喜欢的点。第一个我最喜欢的点，那当然就是它的设计了，因为就可以看到它无论是这种
颜色的搭配、这种材质的使用、针脚的这种颜色，都可以看出来它是比较用心的。然后另外一个比较让我满意的就是它的质量，然后这个皮革的用料，再加上它这个3年的质保，让我就对它的质量感觉到比较安心。第三个我比较满意的就是它的容量了，就是说卡片的这些空间，然后以及这么大的一个放零钱的袋子。那我唯一觉得它的缺点，其实也不能说缺点，因为这可能就是拉链式钱包的一个特点吧，就是它虽然绝对不能称上是很大或者很重，但是跟一些别的钱包比起来，可能就没有那么的轻，那么的薄了。对一些崇尚极简的朋友们，可能不会是他们的首选。那好，那今天关于这个 Bellroy 拉链式钱包的开箱视频就到这里了，希望对一些准备买它或者是有考虑换一个钱包的小伙伴们有一点点的帮助。我的频道每周都会更新我在墨尔本的生活日常，如果订阅我的频道就不会错过任何更新啦。我是小天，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